你们看看晚上6点以后的烟台怎么玩。Hello， 小宝们，今晚来莱山大学城这边蹲啦。之前我有去过斗满的开发区店，这次莱山新店我还是蛮期待的，live氛围也很不错哦。我就是冲这杯爱在17路点了他家的果味精酿6连杯。这杯喝下去，感觉真的看到了17路公交车外面的漂亮海景，酸酸甜甜的莓果味很适合女孩喝，包括他家的鸡尾酒呀都做得很漂亮，是我喜欢的类型。这可能是我在烟台第一次在一家酒馆里面能吃到这么多好吃的，就很离谱。他家的涮肚和烧烤做的可有滋味，可好吃了。尤其是这个面包诱惑，我的天，我们几个人都抢着吃。香甜的香草冰淇淋和松松软软的面包简直是灵魂搭配。他家还有一个蛮有趣的交友属性，就是绿色的桌灯呢，代表着可以拼桌，指不定蹲的时候就遇到 crush 了呢。价格很美丽，氛围也很不错，以后我还会带朋友来玩。